好，早安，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今天时间来到了星期三，昨天晚上的美国股市啊表现不错，所以呢今天投资人特别关注的焦点在哪里，就是啊 AI 股票。AI 股票究竟啊春燕会不会回来呢？来，先念这首诗啊跟大家来做分享。好，这首乌衣巷。好，朱雀桥边野草花，乌衣巷口夕阳斜。旧时王谢堂前燕，飞入寻常百姓家。其实这首诗哦，很简单的意境啊，就是说以前哦，像这些这个野草啊，然后夕阳啊，景物依旧啊，但是啊，人事全非。就以前那么富丽堂皇的一个地方，现在呢，好像变成了、平民百姓都可以去的一个地方。那我刚才有讲，今天的 AI。会不会有春燕飞进来？来，我今天就跟各位讲，有没有这个燕子啊？哦，旧时王谢堂前燕，这个燕子啊，会不会飞入寻常百姓家？哎，我们都是寻常百姓嘛，对不对？各位观众，哦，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现在在电视机前面看的，还是网络上面的看直播的投资朋友，对不对？我们都是寻常百姓啊。究竟这个春燕什么时候会飞进来？各位很快啦。为什么很快？来，我先各位来讲几个讯息哦，这个蛮重要的。好，第一个部分，我们先来看一下哦，广达的 GB200 的伺服器啊，九月份就会进行到量产。其实你看昨天的美国股市哦，大部分的类股表现都还不错哦，那特别是这个费城半导体的指数，所以今天啊 AI 的一个个股你要去注意一下。电子类股的成交比重能不能够拉到六成甚至七成以上，它就会是焦点。因为过去几天几乎都没有，电子比重几乎有时候还不到五成，五成多一点甚至四成多。所以你就会 发觉前几天啊电子股票那个涨幅就是不整齐，或是涨得虚虚的，就是没有很强劲。那今天就是一个观察重点，今天啊费城半导体哦出现反弹，对不对？昨天盘涨了188点，那今天呢有没有机会续涨？因为昨天的台指期的夜盘涨了140点。哦，那我们来看一下相关的美国股市哦，比如说我们看费城半导体，哎，也上涨了，表现不错，对不对？上涨了。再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纳斯达克指数也涨了，所以他们的走势啊，几乎是干嘛？亦步亦趋啊。好，我们再看道琼，道琼指数也涨了，连三红。哦，你说这个已经翻为多方轨道，倒还没有，可是至少初步的止跌是已经看到。哦，所以这个春燕啊是有机会回来的。来，我们再看台积电的 ADR。好，台积电 ADR 昨天也强弹了两个百分点以上。所以呢，它去带动什么？带动费城半导体涨，再带动纳斯达克涨。所以现在的状况是反过来哦。以前我上次跟各位讲过啊，以前都是美股跌，然后台积电跌。现在是台积电的涨跌会影响到美股啊，那很重要。所以代表什么？台湾哦，在世界在股市上面的重要性啊，举足轻重啊，真的。为什么？因为美国会影响到全世界股市嘛。谁会影响到美国？台积电。哦，真的是台湾之光，来，好不好？所以我们再看一下相关的美国的一个股市齁，那我们看辉达最重要的齁也反弹，对不对？那我们看美超微。好，美超微齁也是小幅反弹。再来呢比涨比较多的齁 ,Meta, 涨了 3%。好，那另外呢像这个德州仪器齁，这个大家可以去注意一下。这个地方可以留意齁，有没有涨了 3%, 然后盘后他公布的财测状况不错。所以呢目前德州仪器的这个盘后啊涨了这个6个百分点。哦，所以他的表现其实算是这个在今天来讲哦，电子类股啊他就有机会做表态。哦，可能有一些相关的类似像金鼎哦，他就有可能有机会受惠。哦，这大家可以去留意的一个焦点。那我们再看像这个AMD, 超微。哦，也是小涨，所以我们可以从刚刚那些美股上面来看，哦，大部分都出现反弹。那我们再看一个，再看一档个股，特斯拉。
好，特斯拉就很重要了。为什么？因为每一个人都看衰它。华尔街每一份报告都说特斯拉哦毛利率会下降，所以今天晚上特斯拉的财报会公告，非常重要。如果它跌破眼镜没有很差呢？会不会反弹？就有可能哦，就有可能，好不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些相关的美股啊，其实在昨天的表现都不算太差。好，那我们再看重点的新闻。我刚才给各位看了广达，对不对？好，所以呢，我们来对照一下广达的股价哦，2382的广达哦，最近啊是跌很惨啊。各位投票，你看哦，我那时候跟各位讲过什么？这里哦，广达会有气息的卖压，为什么？因为之前这个00940的这个豆腐之乱哦，让很多的投资人对于近期要除息的股票，这个青睐度或信心度不是那么高。刚好最近大盘又回档，所以你看广达这一路啊，从299回档到230，这幅度也是挺大的。但是到这边有没有机会筑底翻扬，这个就有可能哦。为什么？因为它毕竟啊，技术面还没完全翻空，它现在是进入到什么？进入到整理啊，它不是多头。哦，那它好的状况就是在这个区间，哦，在这个区间，所以今天它有机会反弹，那必须突破这个关卡，它才有机会往上涨。所以现在的广达操作，我会比较建议偏向这个区间操作，因为今天看起来整体的电子类股不见得会太差了，反弹机会都会有。哦，这大家去注意的第一个焦点。再来我们看哦，苹果哦，苹果5月7号。他会办这个春季的发表会，那当然会推出一些产品啊，包含像 iPad 啊，然后这个AirPods 啊等等的齁，这个或者是电脑齁，这些相关的商品。可是我觉得这一次当然就看有没有新的亮点啊齁，比如说 iPad Air 或是这个 Apple Pencil iPad Pro， 那重点在哪？还是在 iPhone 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比较偏向中性看待啦齁，所以苹果那目前来看大概就是这样。为什么？因为最近哦，当然外资对于苹果的股价调高，他认为会是2024年的 top one， 你知道吗？我给各位看一下齁，你一定没想到对不对？现在美国华尔街认为2024年会最飙的股票不是辉达哦，是苹果哦。哦，这个颠覆大家的想象啊。那你看苹果股价，哎呀，对不对？跌的其实蛮有点多啦齁，哦，对不对？各位你看跌的有点多啦。那当然跌升会不会就是最大的利多？这有可能，哦，那他真的有机会成为2024年的 top one 飙涨的股票吗？目标价华尔街是看到200块以上啊，现在股价多少？股价160，哎，所以这个地方可以留意一下。对，为什么？他只要筑底，对不对？筑底，那不要再破低哦。其实，瓶盖股或许就有机会，比如说，当然比较标准哦，重新纳入瓶盖股了。昨天啊，8046的南电。哦，今天就是列为什么观察重点的首选。可是有一个关键是什么？昨天南电在涨的时候，法人在卖，哦，这个我有点担心啦，哦，所以今天开盘很重要，南电能不能够续强，会关系到整个苹果的供应链能不能够续强，哦，如果你手上有苹盖股的观众朋友，哦，你就要去注意到南电这档股票，哦，OK， 那我们再看。哦，这个是关于这个南电的部分。那另外呢，也有个蛮重大的消息啊，就是说，这个路透社有讲哦，中国还是有办法透过很多的一些比较小的经销商去拿到辉达的高阶晶片。我觉得这个消息有可能是真的，可是它能够拿到的量还是会有限，而且呢，这个会导致美国的晶片禁令有破口吗？所以它会那个紧箍咒，我跟你讲。投票，它会拉得更紧，它会压抑的更凶，所以要注意下一波美国会不会拜登政府会不会再推出更进一步的紧箍咒？那如果有的话，可能对于啊辉达就会有点影响，所以这个事情不见得会在今天，对股市产生动荡。我觉得今天不会，因为这只是在讲说啊。中国有可能去取得辉达晶片，那用其他方式啊，不管是黑市啊，还是二手货啊，哦，还是什么小的零售商啊，去拿都有可能。可是，在美国没有在更进一步的晶片禁令之前，我觉得这个消息是中性看待，哦，中性看待。当然，今天技嘉有讲啊，技嘉好像被点名啊，那我觉得就观察一下
他的公司的股价哦，今天最好是不要跌啦，哦，这个是观察的重点，好不好？因为他跌，可能对于广达跟伟创也不见得是好事。OK 哈，那来，所以我们来看这几档股票哦，甚至像这个鸿海哦，鸿海这个四大云端服务商投入1700亿美元，那四大云端服务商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 Meta， 然后呢亚马逊哦、微软、Google 这些。那鸿海就接到他们的订单，所以今天2317的鸿海哦，股价表现哦，你看到、哦、这一波其实鸿海很强，大盘在回啊，它几乎没回。你对照一下哦，这个是大，我们先来看一下大盘跟鸿海的比较，有没有？大盘是很明显的回档，但是呢，2317的这个鸿海，它反而干嘛？维持什么强势高档震荡整理，而且呢，法人几乎不离不弃啊。都站在买方，而且技术面 MACD 还没翻空，这边告诉你是整理。好、哦，什么叫翻空？就是它已经啊，好、哦、这个零轴、这个快线跟慢线这两条线啊，都在零轴以下。好、哦，这个时候它才会转为什么比较偏向空方的走势。那目前看起来是没有。好，所以呢，今天的一个重点的讯息哦，都跟大家来做解读。那当然原则上哦，黄仁勋其实昨天有讲到一个东西哦，就是人形机器人。那我特别抓了一个。小的短片啊、哦、这个 YouTube 的短片给大家来看一下。那重点在哪里？昨天哦，这个 Boston 哦，波士顿 Dynamic 哦，他有推出一个新的人形机器人。那新的这个人形机器人，昨天有一档股票2359所罗门亮灯涨停。那我觉得是这样子，为什么？因为这一波的 AI 机器人应该是蛮有机会。那为什么蛮有机会？跟台币有关。来，我们先来看这个东西。来，我再来跟大家报告啊，它的这个关键在哪里？我直接 play 啊，给大家来看一下。你看一下哦，这个画面，我稍微再给它看能不能放大一点。好，来，好，你看有没有？它这个会自己动，而且它站的方式，它不是。你看啊，我再重复，你再看一遍，你可能没看清楚。你再看一遍，它站起来的方式，你看哦，你以为它会后空翻，对不对？结果它直接就这样站起来。你有没有注意到，直接就这样站起来，所以它的正面跟背面好像没有什么分别哦。那个四肢啊，哦，真能 QA 啦，骷髅背开，你知道吗？它会骷髅背开哦，不用吃那个什么固乐沙明哦，不是帮他打广告，有没有很厉害啊？哦，很厉害，这个就是什么 Boston Dynamic 哦，他们所推出来新款的人形机器人，算是改版啊，第二代哦，因为第一代是用油压式的哦，你万一坏掉还会喷油。好、哦，这一款是全电动的。好，那再加上什么？黄仁勋哦，每次来就点股成金啊。所以我觉得 AI 机器人它有机会，哦，它有机会。而且怎么个机会法？我给各位看一个东西。其实我昨天下午的盘后节目，我有一直跟各位提到一个东西，台币哦，贬成这样子啊，你看一直贬，看到没有？一直贬，大家会怕啦。为什么？再贬下去哦，对于台北股市来讲，也不见得是好事啊。所以今天台币能不能够由贬转升，会是一个重点。OK， 会是一个重点。好，那我为什么说 AI 机器人会有机会？因为 AI 机器人组成结构就是工具机概念股，相对来讲是比较多。比如说上银、大盈微系统哦，类似这些股票，所罗门有没有？类似这些股票，那这些工具机的个股什么时候会受惠？台币贬值的时候，因为他们都出口，而且跟日本的生意往来比较多。根据每一次的经验，新台币不断贬值，不断贬值，谁会受惠？工具机。那这一波工具机搭到什么 AI 题材？所以我们刚才讲2359所罗门才能够出现什么这样子啊飙涨的走势，好不好？所以呢，如果你想知道其他相关 AI 概念股，前一波的化瀚已经大涨了，对不对？他先当了领头羊，再来所罗门也大涨。然后呢，昨天的广明也有表现，另外还有四档股票，我觉得会有蛮大的机会哦，大家也可以在这个地方做留意哦。如果你不知道该怎么操作的，对不对？加入我的 Light 哦，加我的 Light， 或者是打电话进来问哦。你想知道的另外的相关的股票，或者是想直接跟上我们的操作会更好。为什么？你直接跟上我们操作，我直接带你买进啊，我最看好的个股。哦，因为这些相关机器人，我刚才讲过，新台币的贬值这个很明显啊，哦，所以能够带动啊，这个机器人的产业，哦，能够上涨。你看台币贬成这样，大家会担心电子股，会担心半导体啊。最近为什么我刚才讲，为什么广达会跌？
为什么台积电最近面临到修正？你知道原因吗？为什么联发科最近会面临到修正？对不对？它也是修正下来啊。你注意看，有没有也是一路修正啊？这个东西跟新台币一路贬值啊，其实会有很重大的关系。但是你注意看，新台币一路贬 ，AI 机器人它就会受惠，所以它会是下一波很重要的产业哦。大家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啊、可以多做留意。那你不知道该怎么操作的，加我的 LINE 或是打电话进来问哦。先加 LINE， 先来做询问比较重要，好不好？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好，所以呢，今天啊，机器人的一个相关个股 ，AI 机器人就会是一个观察的重点。不知道该操作什么样的个股，欢迎跟着我们一起直接做操作，打电话进来问，或者是加入我们的 Light 哦，账号在这边，小老鼠 MORE888MORE888， 或是扫描这个 QR code 都可以哦。来，我们再看图卡。所以我跟大家讲哦，这个资料其实蛮重要哦，大家赶快啊哦，先来扫码哦，先来看到这份资料比较重要。好，那现在大家关心一件事情哦，关心什么事情啊？现在余震啊还是不断啊，对不对？那你知道吗，投票？我这样问好了，从这个花莲地震以来，你知道，比如说像昨天余震也很多嘛？你知道一天哦，余震有几下？有感的哦，有感的就是三级以上啊。你觉得几下？我昨天有问我的那个助理啊，他说大概好像十几次吧。我说不是，一两百次，一天就一两百次。哦，你说，哎，魏老师真的吗？一两百次来，我这个讲话是有根据的。为什么？我特别去查了一下，过去哈，这个921的时候，那个时候一年之内余震发生几次，而且是有感哦，三级以上叫有感，总共发生几次？来，不啰嗦，直接告诉你答案：5316个余震，有感的三级以上叫有感，一年哦，所以平均一天150次左右，甚至到180次，多一点到200次。所以你现在我跟各位讲，因为很多人会担心说啊，现在这个余震会不会影响到台股？心里面会，可是我讲实质面上，其实已经没有什么影响，因为这个余震会成为必然，也就是说未来的一年真的大家就是习惯。哦，就是一直会有这个余震，当然就希望大家都平安啦、啊、这个也很重要。只是我把这样的数据跟大家讲，哦，真的当分析师不容易啊，要上知天文下知地理，对不对？战争的时候我们要知道战争的概念，哦，疫情的时候我们要知道生技股，对。现在连地震啊，我们也要变地质学家。不过没关系，哦，魏老师啊，博学多闻，好不好？我平常这些资料都有在涉猎，哦，不然我没办法那么快啊，找到这些资料跟大家来做一个什么，做一个说明嘛。好。所以各位，这个是重点。来，再来，我讲到这个要带出哪一个东西？来，头面我跟你讲，昨天有个族群很强啊，叫观光股啊。那魏老师，观光股有机会吗？为什么？因为啊，真的，因为花莲的这个地震的关系，所以观光股推出什么振兴方案？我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这个，很多人都没注意到啊。那我那时候跟各位讲嘛，其实我已经跟各位提过好几次，有一档股票你要注意啊，五福。哦，我那时候跟各位讲，亚力我们赚了5只涨停之后，五福临门嘛，所以当天我又买进了一档股票，跟五福临门有关系的，记得吗？4月18号我还给各位资料过，有3富跟5福，你看这两档，今天5福，你昨天啊又亮灯涨停，所以这种股票你说有没有赚钱的机会？真的还是有啦。好，哦，因为我觉得这颠覆大家的想象，为什么？因为每一次大家想说地震就是要涨水泥、涨钢铁，但是你有发觉水泥跟钢铁这一次没有表现，反而是涨观光，所以盘哦就是千变万化。这个盘面，台北股市唯一不变的就是它瞬息万变，它会一直变来变去，所以你的资料库要随时一直 update。有没有？我们买进了5福，4月11号现买现赚涨停，到昨天已经第二只涨停。我那时候跟各位讲说，我们重电的股票，我们做谁？我们做亚力嘛，对不对？已经赚6只涨停了。那个时候我们凭借的是什么？凭借的是三位一体的概念，记得吗？基本面、技术面、筹码面，三位一体，面面俱到。哦，就像我们这个广告内容所讲的哈，哦，研究基本面，研究技术面，研究筹码面，深夜哈，魏老师在给你吃泡面。哦，晚上研究股市，
研究这个拜登，研究川普，哦，但饿了嘛，对，吃点泡面啦，哦，这个哦，补充一下体力。哎，我说真的，做早上节目是蛮辛苦的。为什么？晚上，因为我们一大早就要跟你报告美国股市，跟大家讲这些相关的新闻这些东西。哎，我们都要很早做准备啊，我又要看美股，所以其实我们能睡眠时间真的都很短。可是没关系哦，我甘之如饴。为什么？因为这是我的兴趣，这也是我的职业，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其实每天来这边录影，跟大家讲这些东西，哦，跟大家讲我看好的股票，讲一些投资理财的观念、股票操作的观念，其实蛮开心的，哦，蛮开心的，散播欢乐，散播爱嘛，啊，哦，对不对？所以我跟你讲，来，基本面、技术面、筹码面，你最基本这三个一定要掌握，你股票要赚钱，这三个一定要会，你选的股票要这三个都有 ，OK。所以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你看之前亚力为什么能够喷六支？你回想一下，大盘其实四月份很差，哦，但是为什么我们的股票会这样子？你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基本面没问题嘛，台电强韧电网计划，技术面 MACD 翻多，筹码面千张大户不断增加，法人都在买进。但是我再强调一遍哦，你这边我不是叫你再来买的哦，我已经讲过很多遍，亚力这边我不是再叫你来买的。对不对？他现在已经在高档震荡嘛，已经在高档震荡了。或许他还有机会创新高，但是这边已经不是你可以参与的位置了。你懂我意思吗？好不好？那我再看一个指标。大家最近会讲黄金，其实我觉得你台股，你看一个东西更直接。你看9955的嘉龙，这个是什么？台股的黄金概念股啊。他明明就没有生产黄金，也没做黄金，就是做一些废金属的交易、回收、买卖啊。反正每次黄金涨，它就会涨停嘛。那你去追在这里有没有？前两天哎呀战争怎么样去追在这里，你看马上跌下来。所以它就很明显去反映到黄金的价格。所以我觉得你看嘉龙会更快啊。现在到底市场恐不恐慌，看嘉龙就知道了嘛。它为什么会跌下来？大盘还没涨哦，它就先跌下来了。是不是预告的是一些什么？有没有？还有谁 ?8390 金逸鼎。哦，这个都不是叫你去买，也不是我看好啊。我是要跟你讲，你看这些股票，每一次黄金在涨，避险 VIX 上升，他们就会飙。可是你看啊，台股都还没涨，这些股票已经下来，那不是很清楚吗？代表什么？代表现在市场上面资金已经悄悄的进去，所以你再迟疑，你再拖就慢了，就慢了。哦，不知道该做什么股票，今天我先讲嘛。今天的电子相关的族群会有一些表现。AI 的股票哪一些可以低接，哪一些有机会逆势转强，注意看机器人相关的概念股，他们都有机会，哦，做一个什么表态的动作，好不好？所以呢，我先跟各位讲，这个资料先加入我们的 Lite，哦，先来做一个索取的一个动作。现在的行情涨什么？跌升跟补涨的，不知道该怎么做，欢迎加 Lite 打电话进来问。我们明天见，拜拜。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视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